者吴梦伦台北报道，女星陈妍希于周郭演员陈晓婚后育有一子小星星，一家三口感情和了。今日是他35岁的生日，许多艺人好友都献上祝福，老公陈晓更是贴出老婆美照，闪瞎一票粉丝。陈妍希与陈晓先少在社群网站放闪，但今天是逢陈妍希生日，陈晓难得在微博提到爱妻，嘴甜的说老婆生日快乐，健康平安开心，更不忘帮陈妍希祈祷新剧的拍摄顺利结束，让近期忙于工作的他能好好休息。陈晓还 PO 出了老婆的超忙童年照，以及一张疑似是老公视角的照片，只见陈妍希坐在窗台双手扶住儿子，并露出宠溺笑容，穿着短裙的他露出一双修长美腿，温馨画面让粉丝知乎闪到爆炸，这狗粮我服。陈妍希左与陈晓婚后感情甜蜜，反射自脸书陈晓祝福老婆生日快乐，翻摄自陈晓微博，陈晓贴出陈妍希美照，翻摄自陈晓微博。